俄军在波克罗夫斯克、红军城方向遭遇了前所未有的溃败。为了维持那蜗牛般缓慢的推进速度，他们每天要付出700到800人的伤亡代价。曾经不可一世的营级战术群，如今被迫拆解成4到8人的微型敢死队，像无头苍蝇一样在战场上乱撞。更令人震惊的是，就在前线血流成河的同时，乌克兰的神秘游击部队阿特什竟然如鬼魅般悄无声息地渗透到了莫斯科近郊。他们直接对俄军第5防空师的雷达站、导弹发射装置和通信塔发起了致命一击。前线顶不住，后方也着火。为了填补装备的巨大窟窿，俄军甚至不得不把博物馆里封存的 T-62、T-55这些爷爷辈的老古董坦克拖了出来，充当移动炮台。各位，欢迎回到战育频。今天咱们不谈虚无缥缈的战略，咱们把镜头拉近，带你直击这24小时内，从前线绞肉机到莫斯科郊外的火光，究竟发生了什么惊天动地的逆转？近日，一则令人震惊的消息在国际媒体上疯传，随后被无数现场视频和开源情报证实。一支神秘的乌克兰游击武装力量阿特什，趁着夜色的掩护，悄无声息地渗透到了俄罗斯首都莫斯科的近郊地带，并对俄军引以为傲的防空阵地发动了突袭。这起事件堪称这场旷日持久的俄乌战争中最令人瞠目结舌的一幕。要知道，莫斯科可是俄罗斯的心脏，是这个国家的政治、经济和军事中枢。一支敌方部队能够悄无声息地摸到如此敏感的区域，并且还不满足于一般的破坏行动，而是专门针对俄军最先进的防空系统下手，这简直就像是在老虎嘴里拔牙一般危险而疯狂。更令人难以置信的是，阿特什不仅成功摧毁了位于莫斯科附近的一个俄罗斯第5防空师的雷达站和导弹发射装置，还顺手烧毁了一座至关重要的通信塔。据现场流出的画面显示，原本宁静的夜空被冲天的火光映成了血红色，滚滚浓烟直冲云霄，仿佛在向克里姆林宫宣告：你们的安全防线不过是纸糊的。但最令人忍俊不禁的是，俄罗斯官方对于这一明显违背常理的事件，竟然采取了鸵鸟心态。尽管有大量开源情报和西方媒体对此进行了详细报道，并且还配有清晰的照片和视频证据，但克里姆林宫却始终保持着一种死不承认的态度。这种否认不仅显得苍白无力，反而让人觉得更加荒谬可笑。事实上，这已经不是阿特什第一次给俄军出其不意的打击了。作为一支以灵活机动、神出鬼没著称的游击武装力量，他们似乎总能在俄军意想不到的地方发动攻击，而且每次都能造成不小的影响。而这一次的莫斯科突袭战，更是将这种特种作战提升到了一个新的高度。更为耐人寻味的是，在同一时间段内，俄罗斯国防部还在例行发布着看似威严实则漏洞百出的战报，声称在过去24小时内，俄军在库尔斯克州等地击毙了数百名乌克兰士兵，并摧毁了大量的军事装备。这些所谓的战果不仅与国际媒体的报道相互矛盾，更显得与现实情况大相径庭。反观乌克兰方面，则是用实际行动证明了自己早已经制定了一个周密的战略计划，通过精准打击俄军补给线和关键设施，逐步削弱其作战能力，同时利用游击战术不断骚扰后方，让俄军疲于奔命。而这一次的莫斯科突袭战，无疑就是整个战略中最为华丽的一击重拳。说到这儿，我们不得不冷静分析一下这背后的战场逻辑。现在的俄军早已不是2022年那个喊着1小时22分收复乌克兰，自诩世界第2军事强国的威严形象了。看看波克罗夫斯克方向的战况吧。为了维持那像蠕虫一样缓慢的推进速度，
俄军每天的伤亡数字竟高达700到800人。这些触目惊心的数字背后，是一线士兵的真实血泪。更令人啼笑皆非的是，俄军不得不把曾经引以为傲的营级战术群拆分成4到8人的微型突击小组，像变形虫一样在战场上渗透。这种被迫降级的作战方式，不仅是对传统军事理论的嘲讽，更是对俄罗斯军队整体战力的无情打击。更荒诞的是，为了应对前线部队的消耗，俄军甚至把博物馆里封存的 T-62、T-55这些老古董坦克都拖了出来，当成了移动炮台使用。这简直是去现代化的讽刺性写照。堂堂一个拥核大国，居然要靠这种上世纪70年代甚至50年代的装备支撑战场。而乌克兰这次能够成功渗透莫斯科，绝不是偶然。当俄军把精锐的防空力量都调到前线，保护那些老掉牙的坦克时，后方防线就变得空虚的像个筛子。乌克兰人看准了这个致命弱点，玩起了心理战3部曲：先在你眼皮底下打洞，制造威慑，再炸桥断路，打击后勤，最后跑到首都附近搞风搞雨，让你寝食难安。这种敌进我退，敌驻我扰，敌疲我打的战术，俄军不是最擅长吗？怎么现在反而被乌克兰人用上了？讽刺的是，俄罗斯军队曾经靠着这些战术在叙利亚和车臣战场上风光无限，如今却成了别人眼中的笑柄。再看看外部因素，乌克兰能够玩出如此大胆的操作，背后少不了西方势力的支持。虽然特朗普对莫斯科的态度有所转变，但美国的基本立场没变，该给的武器照样送上门来。更要命的是，美国人现在有一款名为黑胡子 GL 的高超音速导弹，射程高达1000公里，还能打击移动目标。虽然暂时不会给乌克兰，但这已经让俄罗斯如坐针毡。等到 F-16战机和隐身巡航导弹如 JASSM 到位后，那场面可就更壮观了。JASSM-2导弹的射程达到900公里，一旦由 F-16挂载发射，莫斯科完全在打击范围内。从库尔斯克到莫斯科的距离不过500公里，乌克兰空军连最普通的米格29都能为地面部队提供火力支援。试想一下，当未来的战场上，乌克兰军队用 F-16挂载 JASSM 巡航导弹直指莫斯科的重要目标时，对于俄罗斯来说，无疑是一个巨大的威胁。毕竟谁都不想看到自己的首都变成下一个轰炸目标。俄罗斯一直将海马斯火箭系统打击本土视为不可逾越的红线，而现在这条红线已经被乌克兰人踩成了碎片。更令人震惊的是，乌克兰下一步很可能动用隐身巡航导弹，直接把战火烧到莫斯科上空。克里姆林宫的那些官僚们，恐怕每天醒来第一件事就是祈祷今天乌克兰的导弹别打到我家门口了。这种心理压力比战场上流血牺牲更让人窒息。当敌方的地面部队能随时出现在你首都附近，当你引以为傲的防空阵地说烧就烧，你的那些核威胁红线，还有谁会在意？这就是战略威慑的彻底破产。这次突袭的意义远超摧毁一个防空阵地本身，它向全世界证明了3点。第一，俄罗斯的本土防御存在天量漏洞。什么世界第2大军事强国，什么坚不可摧的防线，现在看来就像是在莫斯科外围用纸做的房子，一捅就破。第二，乌克兰的特种作战能力已经登上了世界之巅，他们不仅会打游击战，还会玩渗透搞破坏，甚至能悄无声息地摸到俄罗斯首都附近放一把火。第三，战争天平正在悄然逆转。当侵略者被迫在自己的首都外围设防时，就说明他已经从攻势转为守势，从自信变成了恐惧。更微妙的是，这次事件释放了一个可怕的信号：乌克兰今年对莫斯科的打击将进入常态化模式。今天烧你一个通信塔，明天炸你一个弹药库，
后天说不定就摸进克里姆林宫的后花园了。俄罗斯把大量防空资源调去保护库尔斯克和别尔哥罗德的前线，却让本土防线空虚得像个筛子。乌克兰军队抓住这个破绽，地面部队快速突破，控制关键区域，建立前沿据点，简直就是现代版围魏救赵的典范。普京现在面临的困境堪称兵临城下，不集中兵力保护莫斯科，随时可能出丑；集中兵力保护首都，前线又会被乌军突破，这就是两线作战的噩梦。想想看，拿破仑和希特勒都没能攻下的莫斯科，现在却被乌克兰几十人的游击小队摸到了家门口，这种历史讽刺感简直拉满。更深层的是心理层面的打击。俄罗斯民众一直被特别军事行动的谎言蒙蔽，以为战争离自己很远，但现在乌克兰人用实际行动告诉他们，战争就在你家门口，你的防空阵地都保不住，还谈什么胜利？你们还记得萨拉热窝那改变世界的一枪吗？今天在莫斯科郊外的一把火，很可能就是压垮俄罗斯战争机器的最后一根稻草。而现在，乌克兰又亮出了一张新的王牌——暴风雨移动式防空系统。这可不是普通的武器装备，它可是直接针对俄军最得意的无人机威胁打造的终结者。想象一下，当这个由美国 VRX 公司研发的新锐系统在战场上首次亮相时，它的对手是一群像嗡嗡叫的蝗虫一样烦人的俄罗斯无人机。这些无人机曾经让乌克兰人苦不堪言，但如今一切都变了。就在夜幕降临的时候，暴风雨系统的精准打击让整个夜空瞬间亮了起来。一枚导弹划破夜空，精准命中目标，火光四溅中，一架造价不菲的俄制无人机化作了一朵璀璨的烟花。这可不是什么实验室里的测试，这是真刀真枪的实战。更让人惊叹的是，这套系统去年10月才在美国陆军协会展览会上首次亮相，短短3个月后就出现在了乌克兰战场上。相比之下，拜登政府那些拖沓的军援审批速度简直逊色的不像话。而乌克兰空军司令部甚至在新年贺岁视频里不动声色地展示了自己的杀手锏，这波操作简直太狠了。朋友们，暴风雨系统的特点就是4个字：专打无人机。它可不是什么高大上的弹道导弹，也不是巡航导弹，而是专门用来对付俄罗斯最依赖的那些低成本、大批量的苍蝇军队。这些无人机像成群的蚊子一样烦人，但有了暴风雨，他们的日子可就到头了。就在几天前，俄军甚至一次性出动了300架无人机，像一场铺天盖地的金属暴雨般倾泻在基辅上空。47分钟的时间里，整个基辅夜空被火光染红，仿佛坠入了地狱一般。这种规模的攻击，别说普通人会被吓破胆，就连久经沙场的老兵也感叹从未见过如此震撼的场面。虽然乌军拼尽全力拦截，但面对数量如此庞大的无人机群，他们的防空系统根本顾此失彼。一些漏网之鱼突破防线，直接摧毁了能源设施、军事据点，甚至还有无辜居民楼。俄军的如意算盘打得响亮，用铺天盖地的数量压垮你的防空系统，用廉价的无人机消耗你昂贵的导弹库存。这种打法听着简单暴力，但效果却相当到位。然而，就在俄国人以为这套把戏还能继续奏效的时候，他们遇到了一个令他们头疼的对手——暴风雨系统。这可不是什么普通的防空武器，它简直就是为对付俄军的无人机量身定制的终结者。首先，暴风雨的移动性能堪称一绝，它是拖车式和越野式的结合体，可以随时随地快速部署到需要的地方。昨天还在保护关键设施，今天就能神不知鬼不觉地转移到另一个重要目标附近。更绝的是，它根本没有固定的坐标，俄军那些依赖情报定位的无人机根本摸不到它的门。其次，
暴风雨系统装备的 AGM-114L 长弓地狱火导弹可不是吃素的，它的毫米波雷达制导精准度极高，别说是一架无人机，就是一堆无人机来了，也能让他们有来无回。9公斤重的弹头不仅能轻松摧毁敌方无人机，还能最大限度降低附带损伤。说白了，这系统简直就是为乌克兰量身定做的反制武器，专门用来羞辱俄军那些见证者系列的廉价无人机。不过嘛，我得说句实话，暴风雨也不是没有短板。最要命的是成本问题，一枚长弓地狱火导弹造价高达10万美元，而俄军的见证者无人机才不到1万美元。用这么贵的导弹打那么便宜的无人机，这笔账怎么看怎么亏。乌克兰空军司令部也承认，这个系统目前确实有些烧钱，性价比不高，所以外界普遍认为，乌军现在可能也只有1、2套原型机在使用，主要目的就是用来测试实战效果，同时帮美国人优化升级。但你们可别小看这1、2套系统的威力，在关键设施的防护上，暴风雨完全可以作为现有防空网的救星，关键时刻顶得住。更重要的是，乌军通过操作这套系统，已经提前掌握了最前沿的防空技术，积累了宝贵的第一手经验。这就像是在下一赛季的装备还没发布前，乌克兰就已经拿到了说明书。反观俄军，他们还在那傻乎乎的用几百架无人机来饱和攻击，完全没意识到自己已经傲慢了。你们还记得当初海马斯火箭炮刚到乌克兰时的样子吗？那时候谁又能想到它会成为南部战线的转折点？就像当初爱国者导弹刚部署时，谁又能想到他们能拦截俄军最先进的匕首高超音速导弹？而现在，暴风雨系统的出现就像是投入战场的一颗新棋子，它的价值不仅仅在于眼前的战果，更在于它开启了一个全新的战争维度。暴风雨的实战数据正在被美国人疯狂收集，这些数据将帮助他们研发出更便宜、更高效的反无人机弹药。也许现在10万美元一枚导弹还是太贵，但技术迭代的速度谁也猜不透，说不定明年就是5万，后年就是2万。当成本真正降下来，暴风雨系统的列装就不再是天方夜谭，而只是时间问题。到那时，俄军引以为傲的无人机海战术将彻底沦为笑柄。你们看，俄军还在那吹嘘他们的无人机多么厉害，还在那往乌克兰发射那些会飞的破铜烂铁。但请记住，暴风雨已经悄然降临，它没有预兆，没有同情，只有精准、冷酷、致命的拦截。每架俄军发射的无人机都可能成为它的猎物，而你们所谓的不对称优势正在被一点点、一架一架的磨平。这就是战争的荒诞与残酷。当乌军在绝望中找到希望，在劣势中创造出属于自己的优势时，历史就会记住这一刻。也许暴风雨还不够完美，也许它还很昂贵，也许它的数量还太少，但这一切都不重要，因为这条路是对的。就像当初海马斯和爱国者一样，他们一开始也不够强大，但最终都成为了改变战场的关键。近日，德国莱茵金属公司宣布了一个惊人的决定，将在2026年初向乌克兰交付首批5辆山猫步兵战车。这些可不是普通的战车，而是根据乌克兰战场需求量身定制的顶级版本，配备最先进的长矛双人炮塔，机动性、防护力和火力密度都达到了欧洲步兵战车的天花板水平。更令人咂舌的是，德国政府这次可是下了血本，订单金额高达数千万欧元。但最让人热血沸腾的还不是这5辆战车本身。莱茵金属公司明确表示，这只是个开始，他们计划在乌克兰本土建立生产线，直接把技术转移给乌克兰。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乌克兰不仅能用这些战车装备自己的军队，还能自己生产。这就像是一把钥匙，一旦掌握，
就能打开通往军事自主的大门。俄罗斯方面肯定是如临大敌，因为他们最害怕的不是西方的武器援助，而是这种从输血到造血的技术转移。试问，如果乌克兰能自主研发和生产现代化装甲车辆，甚至让生产线直接落地基辅和哈尔科夫，那还用得着怕什么运输线路被炸，怕什么西方撤资吗？普京再怎么威胁恫吓都没用了，因为德国人这次下的是个先手棋，把技术直接搬到乌克兰的土地上，这才是真正的釜底抽薪。接下来说说挪威的4亿美元援助，这个数字听起来确实不算小，但在战争这台吞金兽面前，也只能算是杯水车薪。但重点不在于钱，而在于时机。当前局势下，美国的政策走向不明朗，欧洲部分国家已经开始动摇。这时候，挪威的这笔钱就像寒冬里的一把火，不仅给乌克兰带来急需的资金支持，更给了那些摇摆不定的国家一个信号：西方世界的元首还在。这不仅是对乌克兰的雪中送炭，更是对俄罗斯的心理打击。去年8月，挪威首相的一纸声明犹如一颗重磅炸弹。2026年，挪威拨出85亿美元援助乌克兰。这笔天价援助不仅是对俄罗斯的强硬宣战，更让整个欧洲为之颤抖。而就在最近，4亿美元的捐款到账，这仅仅是冰山一角。但朋友们，你们知道吗？当下的乌克兰已经不是在打仗了，简直就是只剩下一口气在支撑。乌克兰的国防预算已经占到了国家总支出的 97.3%， 教育和医疗加起来才不到 1.1%， 这哪里像是一个正常国家，分明就是一个只剩下打仗的行尸走肉。更离谱的是，丹麦最近宣布要削减 50% 军援，理由居然是乌克兰自己的国防公司爆发了1亿美元资金去向不明的贪腐丑闻。这一消息无异于给基辅当头一棒，也让一些原本摇摆不定的援助国找到了推卸的借口。但德国和挪威却偏偏在这时候加码，这是什么操作？俄军最近虽然在赫尔松附近占领了几个据点，但这代价可太大了。乌克兰的无人机部队去年就干掉了超过 1.5 万件俄罗斯装备，从坦克到防空系统无所不包。但问题来了，乌克兰自己也有痛点，步兵战车极度缺乏。现在的战场是无人机主导天空，但如果没有足够数量的现代化装甲部队，乌克兰的反击只能停留在战术层面，根本无法形成战役性突破。就在这关键时刻，德国出手了。虽然只有5辆，但足以装备一个精锐机械化排在关键方向上充当尖刀。更重要的是，这批战车不仅带来了北约标准的战术体系，还附带了全套训练模式。这种软实力比硬件还要值钱。更戏剧性的是，特朗普刚刚上台后，突然暂停了部分对乌援助，并要求乌克兰通过商业渠道向北约采购武器。这一政策转变让基辅真是措手不及，但也逼出了欧洲的主动性。就在最近的拉姆施泰因会议上，德国国防部长皮斯托瑞斯宣布了一个惊人的数字：今年欧洲要向乌克兰提供创纪录的210亿欧元军事援助，包括4套爱国者防空系统、120套便携式防空导弹、25辆黄鼠狼战车，还有15辆豹式坦克，再加上刚刚到位的山猫步兵战车，德国的援助力度已经超越了美国，成为了名副其实的欧洲第一军援大国。而挪威的4亿美元援助，则大概率会用在防空系统或精确制导武器上。有些人会问，普京的豪赌到底图什么？简单来说，他想在2026年之前把乌克兰变成一个内陆国，然后通过经济渗透让基辅屈服，沦为第2个明斯克。但这位俄罗斯领导人显然忽略了一个致命的细节：当西方的援助从单纯的慈善变成了投资，当乌克兰开始学会自己造血，俄罗斯的消耗战策略就彻底玩完了。说到这里，
咱们不得不把目光转向最近2条看似无关却暗藏玄机的新闻。德国向乌克兰提供了5辆山猫步兵战车，挪威则承诺了4亿美元军事援助。这2笔看似不起眼的数字，实际上是西方世界在下一盘更大的棋。德国正在布局军工合作体系，让乌克兰逐步掌握自主生产的能力，而挪威的资金支持则为这个进程提供了稳定的弹药。再加上欧洲其他国家都在摩拳擦掌，随时准备加码援助。只要这个基本盘不崩塌，乌克兰就能在战场上硬挺下去。那么这场坚持的意义到底有多大？它不仅仅是为了争夺某个村庄或某个州的控制权，更重要的是要向世界证明，21世纪绝对不能容忍通过武力吞并主权国家的行为，要让国际社会看到，所谓的强权及正义不过是个笑话，更要给那些还在犹豫观望的国家传递一个信号：正义的事业值得投资，因为胜利终将属于坚持到最后的人。说到这里，咱们不妨用俄罗斯人自己的逻辑来反呛他们。俄方一直抱怨西方的援助是火上浇油，但现在我们要明确告诉莫斯科，这把火我们非点不可，不但要点得精准，还要点得持久，要让你们彻底认清一个现实：靠战争发财的美梦，永远都别想再实现了。至于那5辆山猫步兵战车和4亿美元援助，不过是西方世界给乌克兰账户充值的零头罢了。等到来日，当乌克兰的工厂开始自行生产山猫战车，当挪威的援助源源不断到账，当德国的军事合作写进法律文件，普京和他的特别军事行动总指挥是不是该考虑一下自己的退休金问题了？战争打到现在，早已不是谁占领多少领土的问题，它关乎的是谁能扛得住消耗，在压力下保持团结，在不确定中坚持正确方向。而今天，西方用5辆战车和4亿美元的援助，给乌克兰投下了一张团结票，竖起了一面方向旗。这里是战玉频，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